抬头看着星星在唱歌，他的呼吸好似对我说，他说你要慢慢长大。当我家猫以为我爱吃它的粑粑，事情是这样的，我突然发现新买的这罐藕粉和我家的猫砂很像，于是我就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。竟然吃粑粑！现在他们都以为我喜欢臭的东西，专挑我吃饭的时候上厕所，甚至故意把粑粑蹭我身上，搞得我一身又酸又臭。本以为这个是告一段落的结果。你干嘛？我才不吃！假如猫咪撒娇也有等级，青铜、黄金、钻石。我好像发现了喵星人的秘密。看网上说聪明的猫落下都能4脚着地，然后我就试了上我家猫，狠狠地摔到了床上。后面我发现这个结果好像和它的状态也有关。如果它处于比较紧张的状态，那肯定是脚先着地。但是如果你好好的安抚一下它，让它变得很放松，那就……如何靠小猫咪发财致富？以前我家猫看见我不舒服，都会帮我找药。瑶瑶现在也继承了这个好习惯。最近我又在想，除了找药，能不能训练它帮我找钱呢？首先得培养他们这个习惯。瑶瑶，你快闻一下这个艾丽放的小线砖，其他地方我也放了哟，找到就是你的。等一下你帮我一个忙，帮我找一张红颜色的纸，就长这样的，找到再给你吃。这咋是绿色的？红色的才能换冻干哦。还真找到一张。下次我带你去我爸妈家，你找到一张我再给你2颗。因为我家小猫特别爱吃鱼，我就去买了台生的鱼。好家伙，直接就上嘴了。你也尝2口呗。